好，那你下载好的资料会在这边，好，在 V4 程式跟外挂里面，然后里面会有一个 V4 的50 Beta 36，然后那个 S 64，然后呢跟那个 Add-ons， 然后这东西是什么呢？这边东西其实你可以在 V4 论坛里面的那个 download 里面哈下载下来，麻烦选 Beta 哈，就是已经公开的开放版的。那在 V4 的程式里面呢，有分成的64位元、64 bit 哈，跟32位元。那如果32位元下载下来的话，它这个的编码就是那个 S 86，就 X86 哈。那如果它是64位元的话，就是 X64。先分清楚这个差别，因为你下载了两个不同版本是不能混用的。好，那差别在哪里呢？就是说，原则上就跟你的电脑系统一样，如果你是64位元系统的话，你可以灌比较多的 RAM， 然后有一些其他的权限可以做的功能。然后所以现在主流都是用这个的，然后所以我之后的教学也是用这个的。好，所以麻烦就是如果你未来要下载的话，请下载这个64位元的这个版本，然后跟它的就是它的额外的一些就是外挂的东西这样子。那你下载好之后呢，你可以先做解压缩。好，我直接解压缩到这边。好，他要花一段时间，然后等他的时候我跟各位讲一下。在 V4 里面，因为它其实是开放的，所以它有 contribution 里面有很多不同的东西哈。然后你按一下 contribution 里面呢，它会释出比如说一些就是大家最近新做的一些东西，然后会放出来，包括了一些 shared 的东西，好 shared 的东西，然后包括了 OpenVR， 好，就是你可以用 HTC 的 Vive 或者是那个其他的一些 VR 装置哈，去跟你的 V4 做联动哈。所以这几年比较多的专案都是在就是 VR 上面这样子，然后包括了一些比较高级的一些算图的引擎哈，就是你可以做那个 PBR， 就是所谓的物理的那个就是光机追踪的方式做算图哈。那它其实放出非常多的资讯哈，然后有一些是比如说，可能是一些有趣的一些界面这样子，不知道我们看一下，如果它速度很慢的话，我们就是略过它这样子。好，应该可以期待它一下。那这个东西是全 real time 的，就是说它不是算图算出来的，它其实它是在 V4 的视窗框里面，然后去做这些点击的动作这样子。所以这个跟你们在做 3D 动画的时候是很不一样的，所以你 3D 动画可能是先做好模型，然后做好动画的曲线之后，然后再做过算图方式算出来这样子，但这个都全都即时。太慢了 ，OK， 好，那你等一下会是这样的资料结构哈？那你这个的外挂包，就是说你下载这个外挂包呢，你要怎么放呢？就这个外挂包你要放在哪里呢？你要，我的建议是这样，你先把它剪下之后，然后贴到这边来，好，贴到这边来之后呢？它的里面应该是这个资料夹哈，你直接把它解压缩在这边，解压缩至此哈，所以它会出现在这个的就是那个资料夹里面。OK， 好，这是 V4 的原始的那个程式安装东西，然后这个压缩档你可以先暂时的，比如说你当然是可以把它用回来这样子，然后好。然后你要先做第一步骤是先做安装哈，安装之后他会跟你讲说，好，你缺少了什么东西哈，然后这些东西呢都在我给你的资料夹里面，就是
第一个这个哈，德瑞 S 哈，它是这个程式哈，你可以安装这个程式，然后呢，这样你也可以直接点击它，对，这应该是连到微软网站哈，然后去下载，然后你也可以直接用我那个资料夹里面的，然后这个也是。它全都在64位元的资料夹里面，你看你是缺什么版本，比如2017，那就点2017这样子，好。然后应该 Win 十可能会有些权限问题，你就选执行吧。对。哎，等一下。OK， 好，有可能他已经先前用安装过了，我先那是先试着先相信他好了，那我先安装这个。我在桌面新增一个。那里面会有一个它的安装的那个执行档哈。因为像做到这些部分，也就是说做到你这边的红色的框框都变成绿色了哈。我这边检查一下它的应用程式有没有安装，就是。他自己说的这个2017，哎，他有安装，哎，他其实有装，那这应该是我去年上课的时候装的，好，但他没有侦测到这样子，所以一个比较好的方式是这样子，就是说如果你有遇到这种冲突的话，你有遇到这个冲突的话，你可以先试看看，你先把应用程式，因为他没有侦测到，代表说他可能有出新版的，好。你可以把这个的先移除掉，好，解除安装之后 ，OK， 好，然后呢，我再透过它的网站上面的东西去做安装最新的东西，因为有可能它大概一段时间就会改版一次，所以有可能你之前安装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应用程式，它是它侦测不到这样子，对。那这样子又重新安装好了，重新安装好之后呢，就是全部成绿色了。好，先做到这一步。好，那如果你灯全部变绿色的话 ，OK， 好，你在你的程式里面最好按一下右键，好，这边内容的地方呢，你需要选用。系统官员身份去执行这个程式，好，那这样的话才会就是有比较高的权限去执行的那些软体这样子 ，OK， 好，然后按了之后呢 ，OK， 你先按其他资讯，因为 Win10 它比较麻烦，它会就是卡掉一些东西哈，所以就是你是选择能要执行这样子。OK， 那我建议就各位可以开私人网络没有关系，就两个都开。OK， 那他会先进到这个的画面，那这个画面呢，他其实是跟你讲一些，比如说相关的东西，包括你可以按。等一下，好，他会打开教学，你可以按他一下。按它一下，它会跳出来，然后你可以选择，比如说按中键，好，中键把它关掉。那我再一次，
就它每次都会跳出来，然后所以你可以选择就是你要不要打开它，哦，它有很多相关的资讯，就是包括了比如说 contribution 资讯，或者是它有论坛，它有一些相关的文件，哦，然后如果你不想要的话，你就这边这个圆形的东西，这个圆形的东西你右键点一下之后呢，然后呢就直接就是关闭，哦，OK， 不用存档，哦，然后你下次之后它应该就不会出现了。OK， 好，这样就是一个就是完整的 V4 视窗。那你可以试看看，你可以看看打一些东西这样出来，这样子哈。然后好，那先做到这一步，先做到这个，不需要打这些东西出来，就是说你大概知道说怎么打开它到这个视窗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个5分钟左右，然后我们再回来。